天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首先介绍这一节加入我们一起讨论最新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耶鲁政治学博士胡正亮亮哥，大家平安。立法委员王宏威，浅秋好，大家好。手上的凹陷不知道好了没，还是这几天更严重？没有了，已经好多了，真的是辛苦了哦。前立委陈婉慧，大家晚安。会不会手上还好没有这个？这是光荣印记吗？不知道。但其实对于立法院这样子的形象，国际上来讲，绝对是丢脸的事，这不应该看到国会往这样的方向来发展。但昨天来看一下，在立法院，PPT 很多讨论是问，所以绝清到底想要怎么样？到底要闹到什么时候？场外包围，然后最后又是开到半夜？那问一下，给你们玩八年了，四年，接下来四年还是你们啊？这样还不行？到契丹要来上街来闹，因为执政党啊，那网友讨论就是说，哦啊，党就是全部啊，柯韩黄下台啊，20万面试第二轮，反正就要全部赢啦，有些地方没有赢到就是不行啦，服从绿能就是民主，好好笑哦。德国也有这样闹过啊，那个人还有小胡子是谁呢？这些人潮看起来还蛮多的哟，但到底有多少人，在很多媒体看出来的标题叫做10万人，有这么多吗？根据詹江村村长议员他的这个分析啊，根据警察局的科学分析判断，现场大概14000人吧，所谓的科学依据就是面积嘛，可以站多少人，这样来计算。他说，民进党你丢不丢脸啊？还需要把人数乘上10倍？保安科报告的时间点是8点的时候，青岛东路这个4000人、4500、6000加一家，也就是这样，要喊到10倍吗？那当然，立法院外面呢，还有各种封路禁闭到中华东路的时候呢，这一位是抗议团体的带头的人之一，公投护台湾联盟执行长罗仪跳出来，哇，跟着女绝青一起痛骂警官。哎呀，党部叫人来吗？哇，真的是执政就了不起哦！市警局说人不够多，那等下就发动动员灵到这里来。警方这样对我哦，就这样子在骂警员，警员也是配合他们的各种抗议，所以一直不停的在深夜加班，不能执行其他勤务，不是吗？再来看看486这些侧翼啊，说是这个封起来了吗？好像压起来的感觉。为什么这样说？因为呢，他在受访还各种的言论特别讲说，我都快60岁了，还得上街头反对国民党黑箱法案。台湾10年来根本没进步，请问10年来过去8年是蔡英文执政碾压式的各种表决，我想王慧是最清楚的，是完全不经过讨论的。但这8年到现在，稍微又可以影响一点监督行政权的立法院的时候，就说一直10年来没进步，那该怪谁？那当然也有像这样的言论说反国会改革现场太阳花的这个魏阳说的啦。很多人提到民党过去八年的执政呢，法案送到委员会的时候近乎二读哦，为什么他们可以？我们现在就不行呢？这是一种比烂的心态，所以不要只是比烂。民党过单独过半，确实也有滥用程序的问题。现场这样讲的时候，台下这个形容是叫做一阵沉默。过去这个所谓的碾压，或者是这个单独过半，从来就用滥用职权在通过法案的时候，这种心情也是有明眼人看得清清楚楚啊。郑克爽的分析认为，整场活动最安静的时刻，虽然现场号称100万人，但如果有人这个什么，不要这个形容词，怕被罚钱，好，这可能全场都会听到，就是像这样。全场就会很安静啊！那当然，52群组暴动了吗？这个是这种形容词，是说会被气死的啊，没有要冲立法院呐、啊，以后不要分票啦，为什么呢？就是要集中给民进党、台湾激进党、时代力量这些曾经追随的小党，现在都 KOQQ 了嘛？以后集中票数，那么在现在的已经没有生存空间的情况之下，也永远只是沦为侧翼而已嘛？那当然，这种人身攻击，过去很多在黑函的时候看到，现在换了个对象而已。黑谁？黄国昌居然变成首号的绿营批斗的战犯吗？而且看到灵堂啊、遗照啊，各种类似这种办丧事的模式出现在现场，这种已经很违反这个人性的基本的价值，这样把人家的做成这种丧事一样来办，如果倒过来发生在民党，我不知道大家会怎么看，民党的这些侧翼绝亲们又会怎么看？但批斗黄国昌是他们一贯的做法哦。网友说黄国昌不演啦，赖品妤跳出来做了各种批评，那当然也是来报仇的嘛。上次大选黄国昌因为批他，让这位公主落了这个
立选立委的这个选举的舞台，所以现在只有这个舞台可以站出来啊！当然就是一定要骂黄国昌了。而、啊、王世坚也是跟着骂哟，说黄国昌是寄生兽。听听他怎么说。党啊，君子报仇三年不晚。黄国昌跟国民党是小人报仇一天到晚，所以他们一拍即合，一起作乱。柯文哲，你是民众党的主席，你是黄国昌这只寄生兽的宿主。柯文哲，你不敢做的蓝白合，伪君子黄国昌做了，而且变成是白蓝合，民众党、国民党白蓝合。这民党现在的战略就是打黄国昌，要把蓝白合给拆开来。那这是他们的做法呀。现在现场外呢，很多的民众，但其实对场内来说呢，看到始终支持者激昂的不得了，场内吹冷气啊，划拳，看看他们很开心，在划拳，在玩游戏啊，这是民进党在党团立法院内的现象，悲歌所有的议事的进行。当然，还有一个文章受到新闻媒体的转载，引起很多的关注，是为什么呢？哎，为什么有些人说他想要去或喜欢去这样社运现场，说得很不堪呐、啊，我就不全念了。但看标题大家就知道，一位补教老师说喜欢去社运现场是去看妹子的，那最好了。比较容易上钩等等，他说只要讲话穿插一点脉络架构民主之类的，陪他去听几次独立乐团就可以啊、有什么其他的机会，就说一起去青岛东路集合，有这样子的氛围。当然补习班一看到这样子这个形容词跟说法，立刻就把他说切割了哦，终止合作的合约。亮哥，当我们看到立法院现在还在二读的各种程序还不算完全完成的情况之下，礼拜二还要再战，场外这些情况也还要再延续吗？应该还是会啦，我觉得民进党的策略当然就是礼拜二，因为礼拜二应该就是最后这个会期能够排审查国会改革法案，应该就是最后一天，因为礼拜五是施政报告，那施政报告下午就总质询啊，那总质询就要排好几个礼拜啊，除非你还要硬插啦，那蓝白还要去临时改议程，那又是另外一个冲突啊，那我觉得。民进党真的有可能这样想，就说礼拜二就最后一天啊，那因为只剩下12条了，而且不能再增订啊。那如果顺利表决，应该5点之前就可以结束了啊。这个可是他一定会不让韩国瑜上台啊，对不对？那不知道还会有什么奇怪的招数了，比如说会不会在是试图要污损议场啊？把议场弄得一团乱啊，没有办法开会。先曝光可能的阴谋，嗯，我又丢水啊，或者丢脏东西啊，以前丢过鸡蛋啊，还有丢过内脏啊，不是吗？我是说，他们能够做的就是让议场无法进行啊。那至于群众，我觉得从这两天动员群众都上万啊，那都没有冲撞立法院的现象，表示。他们应该是有下红线的啦，就是纯粹造势啊。那当然主要目的，他本来民进党的人就是跟国民党就是一直是斗争关系啦，所以他们主要目标是要斗民众党啊。说实在的啊，那民众党因为很不幸啊，陈婉会不在立法院啊，所以整个民众党感觉就是只有黄国昌一个人这样，所以他们当然就看得很不爽。那当然，黄国昌因为他以前是太阳花运动起家的嘛，那人家就会拿他过去来对照现在啊。那民进党不是也一样吗？请问那个这次国会改革的5个案，哪一条以前民进党没有提过？嗯，请问啊，都找出来了，柯建铭、顾立雄、吴思瑶，你们都提过啊。那你如果说黄国昌，此一时彼一时，那为什么你自己也一样？所以你要骂黄国昌，要不要也看看自己啊？民进党长期在野的时候，因为我那时候也有我当立委的时候，国会也有一阵子都是少数啊。民进党就是在提国会改革法案啊，就认为行政机关不透明啊，需要更大的权力监督啊。
民进党以前还主张要废除监察院呢，结果你现在监察院把监委认得满满的，然后阉割他的权利，有在运作吗？高端监察院有去查弊案吗？巴西鸡蛋快筛有查案吗？有吗？没有嘛。你自己阉割了审计权跟调查权，那立法院当然就说我来行使嘛，那这有什么不对？所以我说啊，你光是看这些人在，包括我的好朋友王世坚啊，他刚刚在立法院讲那个也不是在讨论国会改革啊，他就在修理别人吧。是。那同样，我如果上去，我也在修理柯建铭，说柯建铭，你以前主张过什么？你以前还主张听证，如果虚假不实，还有刑责嘞，比现在还严。那我也可以去追寻，哇，十几年、二十年前的柯建铭呢？啊，大家都来搞这个，还要讨论什么法律？所以啊，我是觉得这个就是双标了，非常典型的双标了。嗯，洪威这几天在议事里面内部有攻防，外面有这么多的抗议的民众，有没有一种有理说不清的感觉？因为被指的是黑箱程序的不正义，但明明场内各种的程序跟所谓的朝野协商都一直在进行，却用一种话术直接把你们贴上了黑标签。其实我觉得在这个过程里面有太多的假讯息啊，而且错假的新闻非常非常多。这里面包含连打人有没有？昨天第一场发生的就是民众党的麦玉珍委员跟民进党的林淑芬委员。那一开始一大早铺天盖地，其实我必须讲，一些绿营的电视台就已经开始就是成片段的，好变成是麦玉珍又打人又推人。可是如果你把完整的影带一放出来，你就会发现其实先动手的绝对不是麦玉珍。那这种这个讯息在我们这几天里面不断的上演跟出现。那就如同刚刚讲说，他说没有讨论就没有民主，这是他们这两天的最主要的标语跟诉求。那到底有没有讨论呢？比如说像坚哥，王世坚，坚哥也是好朋友。那这个就是在每一个条文之前的，就是让委员上台可以论述。那你觉得这里面，你有看，你有听到任何对于法条的论述吗？那法条今天我们讨论的这一条是什么条文吗？有听到吗？完全没有听到啊！其实，在里面几乎90%以上的发言都跟条文完全没有关系啊，大部分就是骂黄国昌啦，然后骂韩国瑜啊，骂傅昆萁啊，骂国民党啊，骂民众党啊，大概都是这样子，然后就开始就是要退回重审啦，就是没有讨论，没有民主，大概就是这些口号标语式的。而即使有触及到有关法条的，都还错误连篇呢。里面甚至还讲说，哎呀，这里面就是要如果呢拒绝作证的话，什么如果作证不实哈，还要罚30万。他大家想说奇怪了，国民党的版本里面完全没有罚到30万，最多就是1万到10万，但是罚30万的版本事实上是民进党自己提出来，他都可以去谴责罚30万，所以那个就是说，你当你即便是触及到相关的条文的时候，也讲的错误的啊，或者他讲的说为什么可以跟部队去调资料，跟部队调在什么？是帮中南海调资料，然后这个资料呢？今天这个早上调资料，下午呢这个习大大的桌上就有一份，到底在讲什么？其实用部队就是向部队调资料，这个是当年的林佳龙的版本，当时的背景大家应该记得发生洪仲丘的事件啊，因为到现在军中还是有很多的，你看很多有时候是什么军中自强啊，或者是发生一些霸凌，那你如果要调查的话，请问你不跟部队调资料，你要跟谁调资料了？他们都可以做一些错误的叙述，跟这个完全是错误的引述。那你真的要讨论吗？那事实上，整个国会改革这些相关的法案，在国民党的版本哈，出就是一次的专题报告，三次的公听会，而且呢，在里面这个我们相关的朝野协商也举行了，就所有的程序通通完备。反而是民进党，因为他不愿意讨论，所以呢，曾经在委员会提案40次，干什么呢？散会，不开会了，就开散会动议。所以当他所以说啊，不讨论就是没有民主，没有讨论就没有民主。那另外我们反之说，
问题是你提散会动议40次，哎，不给人家讨论，对，你不想讨论，不是不给你讨论，是你不想讨论，所以有非常非常错多的错假讯息。那另外就是谈到就是在这几天很明显的就是他们现在攻击黄国昌啦，或攻击民众党，在这个过程里面，他们其实一直想要做一些见缝插针，比如说他们也会去羞辱韩国瑜哦，那个主席完全是按照议事的进行。然后呢，他们就用非常非常恶劣的言论直接羞辱主席，人身攻击，说哎呀，那个你是那个傅昆萁的小弟啊，怎么等等之类的。所以昨天其实也会发现，连周婉来他是一个完全没有任何政治党派，大家就说他是活字典。当时他来的时候，很多民进党的委员觉得啊，他很好。但是呢，昨天既一样攻击周婉来，周婉来的气到说都已经听你了，你还要怎么样？最后还是韩国瑜说：“哎呀，不要动气，不要动气。”所以，当你如果你自己觉得所谓人民做主啊，所谓的民主就是民进党做主的话，那么所有的这个法案也好或过程也好，你都说是不正义。而我觉得最遗憾的是我们的总统，你现在真的只要做40%的总统吗？竟然会讲出说整个的程序不正义，我认为赖清德真的是非常没有格局的。因为我如果观察在我们身边一般人的什么这种社群群组，人就发现还好啦，还好民调跟网络的正负生命的数据还是站在有真相有是非的这一边，是支持国会改革法案的。但是很多的社群就看到大量梗图一直出来，就是这种黑的资讯啊，或者就是所谓不正当不正义的黑箱的指控。那过去晚会在前一阵的8年的立法院的期间，哇，这个碾压可是竹繁不及备载吧。对啊，我想这个我就常说嘛，柯建铭常在我们这个党团协商的时候就说啊，没关系啊，你们在野就练口才嘛，哈，在野的委员们练口才吧，哈。那意思是什么呢？反正你们就讲一讲，最后还是照我们的意思过。这种事情是非常多。我要来讲一下黄国昌哦，昨天在这个场外，我想我们尊重所有的民主的诉求的表达，好，我想每个公民都有这样的一个权利。但是呢，昨天在这个外面的场子里面呢，立法院外面，我觉得很不幸，我自己第一时间在我们自己党内的这个群组看到这个类似像设一个刑堂这样的一个画面哦，我真的觉得非常的难过。那我们的支持者当然非常的气愤，所以很多人要我们跳出来做一个谴责。当时呢，我就安抚我们的这个支持者，我跟他们说，我们党内现在出了这个文宣哦，赶快去帮忙转发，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哈。因为就像刚刚这个浅秋讲到，其实蛮多的一个民众，如果从民调来看，其实跟他们带的风，只有少数一群人他是跟着这个风走的。因为我自己今天在来之前也听乡亲讲啊，就是说他会觉得说他们是不会去现场，那么他们也不会去给人家网络留言，但不认为他们不认为他们会赞同，就是他们在场外做的这样的一个行为，尤其是还要去肉搜人家的小孩，我觉得这个完全是太过头，这已经不是不理性而已哦。这边写就是是不是文革上映中，我觉得这个真的不要这样子乱弄啦齁，就是说大家可以理性的去表达你的一个民主诉求。那我觉得讯息非常的多齁，那我们刚刚也还在讨论，就是说其实在野这一次的文宣哦，尤其就是所谓的公民沟通真的做得有点慢齁，就像刚刚洪威讲的那个麦玉珍委员被打这件事情，当中央丢出来就是我们自己剪好的影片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宜兰地区的社群已经充满了单方面林淑芬被看起来都是林淑芬就是被那个麦委员打，所以这种都不是事实的东西。我刚才听某位记者讲，就是说听说吴思瑶办公室很快10分钟就传了，所以就是说在这种预算有人，对，所以在这种所谓的这个一些事实真相的一些澄清上面，我觉得我们真的是做得非常的慢啊。那回来讲就是黄国昌的部分，今天我看到越来越多的支持者哦，就是说也开始把一些他们的心声写出来，尤其在针对黄国昌。其实这一次我觉得国昌他后来当然开了直播来说明就每一个法条，但是我觉得这个绿营呢，就是他们向来用的对立的方式都是这样子，就是先抓出一个猎物的对象，让大家的那个情绪可以去激扬出来。我自己过去哦也是做社会运动的，其实我看到这个补习班
这个贴文的时候，我真的觉得非常的这个痛心呐，哈，就是社会运动，当然就是说大家走上街头，表达自己的这个诉求，我觉得这个本来就是民主的一个过程哦。但是呢，去把女性，好，然后跟社运做这样的一个连结，哈，那表示他到现场之后，到底他看到了什么，听到了什么，会让他产生这样的一个感觉，哈。那我们当然就是说，还是尊重他们在场外的一些发言，但是看得出来，这一次的这个，当然有些是自动去的，那有一些当然确实是被动员的。那他到现场的这个物资也都非常的一个丰沛嘛，很多嘛，哈。然后我真的看到有那个金孙群，哈，就是说，如果你从南部要来，哈，还有这个会帮你这个处理好住宿。这样子，所以这个我是觉得就是说我们在交友的就对了，对啊，就是说一些讯息的这个澄清上面，我觉得我们在也还是要继续加强。所以对法案只字不提，然后就是用人身攻击啊，或者是用抹黑这个手法来做，哎，真的是赖清德总统所支持的吗？结果他说，哎，人民的基本权利不应该被侵害，哎，他支持，哎，休息一下，我们就来讨论赖总统的态度喽。